左弯右拐，一路飙上山。热心民众一看到，赶快伸手引导，因为路边的祖孙3人上山拜拜，却自撞摔车，3岁孙子当场失去生命迹象。事发在1号新北中和新南路2段，68岁的杨姓阿公骑摩托车载着65岁的阿嬷和3岁小孙子，三贴到知名的烘炉地土地公庙拜拜。下午4点多拜完下山，却失控自撞路边电线杆，阿公胸腔右腿骨折，阿嬷多处擦挫伤。但站在脚踏板的3岁男童无法承受巨大撞击，失去呼吸心跳，抢救不治。不过在屏东，则有男子捡回一命。海巡上午9点多，在屏东车城竹坑岸际执行勤务，发现外海约500公尺处海域，一艘红色橡皮艇疑似因顶棚被强阵风瞬间掀起，重心不稳翻覆，男子当场落海，紧急前往救援。原来他出海要钓鱼，没想到突然的强风把小艇吹翻。虽然他落海后自己爬上小艇的另一面，但钓具全掉落海底，好在人没有大碍。但台玻台中厂的这名63岁工人就没这么幸运。1号上午6点半，他在执行例行污水槽加药作业后失联，同事6点50分准备交接，却找不到人，扩大搜寻整个厂区，遍寻不着，怀疑人失足跌入污水槽。10点50分打电话报案，池深约3公尺，因为是污水池，所以我们也不敢贸然派员进入，我们就先用消防车的帮浦拖了1个多小时，大概150公分的水，才发现池底有人影，尸体已经僵硬了。消防队员表示，死亡的63岁工人没有穿戴安全装备，但现场平台没有湿滑，也有设置栏杆防止人员掉落。监视人员到场采证，无明显外伤。究竟为何会掉进3公尺深的污水槽？初步排除外力介入，确切原因还有待进一步理清。记者王主任曹天涵采访报道。